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折落凡尘的红莲，一剑划破日月，用血千万遍与我为尽生命所见，以血铸剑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，越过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真烈，为强生不顾一切，这一场轮回下，能见着一世花改变。我爹过去一直告诉我，说他深爱着我的母亲，只是我母亲生我时难产，早早便去了。现在看来，也许都是骗我的谎话吧。现在连母亲的遗体都不知所踪。还有我的师父，我知道他有很大的秘密，但那毕竟是养我、育我的人。我不知道我去跟谢雪晨说他的这些秘密是对是错。还有穆玄灵，他若真的是跟我血脉相连，万一他真的是母亲的亲生血脉的话，那我到底是应该喜欢他呢，还是讨厌他？我也不知道。我是不是跟你说的太多了？没有。有些事儿说出来就舒服了。而且只有说出来，你才能一件一件的去解决啊。解决到最后呢，你再回头去看，你会发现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并且真相有的时候没有那么重要。你就是你，这是不会改变的。爱你的人呢，不会因此离去。那些离去的，你就更没有必要在意了。总之呢，你就做最快乐的高修士就行了。没想到你还挺会安慰人的。朋友嘛，你有什么烦心事，以后尽管告诉我。朋友，你是我长这么大第3个说跟我是朋友的人。前2个呢？第1个是我的师妹崔婉婉，她在净化宫陪了我10年，但她其实是修仙阁的卧底，后来被发现，被师父给杀了。第2个就是穆玄灵了，昨天跟我说将我当作好友，但原来也是假的。第3个就是你。我保证，我肯定是真的，真朋友。我相信，真朋友。
尊上，何事？圣女和谢雪晨一行人已从明月山庄到镜花宫了。看来他们是发现了什么。玉阙宫城，人俏一起，正是和旧人重逢的好时候。这些年的新仇旧恨，也该好好清算一下了。师傅，不知素公主考虑的如何了？我身旁这株花名为香见欢，以血为食，但若摄入的鲜血为血缘至亲，花瓣则会转为黑色。无论今日结果如何，都只有我们几人知晓，绝不能外传。如若你们同意，就立下心誓。 否则，就当我从未提过。我同意。我不同意。谢城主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素公主又是什么意思呢？这根本就不是什么香见欢，这是裘风恶。 滴入鲜血，便会与他订立血契，为他操控心神，成为他的奴隶。虽然两者很相似，但一为花草，一为异兽，气势不同的。素公主不会不知道吧？师父，谢城主，你勾结暗域妖女偷袭我镜花宫，休怪我惩奸除恶，手下无情了。竟敢直接对你出手，他究竟想隐瞒些什么呀？素公主，你这个阵法困不住我，你若强行为之，必会伤及镜花宫。 你确定你要为了一己之私，令镜花宫蒙受损失？这便是你一宫之主的担当。我大义除魔，何来一己之私？结阵！师父。 素公主疯了，竟然敢对谢城主下手！那现在怎么办嘛？阿宝，你待在这里，千万不要出去，我去帮忙。南旭，立刻将浮云空舟驶入星辰谷上空，挡住阳光。挡住阳光？这苏宁真实力不济，需引天地之力才能对付谢雪神。这金龙就是以日光为源，日光不息，金龙不灭，日照越强。 金龙越强，难怪他约了这个时辰见面，原来是早存了埋伏之心。师父，如果谢雪晨在镜花宫内出了事，你怎么跟仙盟交代啊？为何要交代？只要得到想得到的就够了。师父，你的目标难道是穆玄岭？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，师父？他究竟是什么人？告诉我，师父！拦住他！是。
师傅，放开我，师傅！玉阙天破！谢雪尘！师傅，公主，丧妻。谢城主，玉阙宫的滋味如何？你怎么可能回玉阙宫？当然是因为有灵儿的帮助。我都说了，我跟你不是同路人，我跟师傅才是。灵儿，苏宁熙的尸身在哪儿？他已经死了，你还想如何？他凭什么就这样死了？死了，我也要将他挖出来，挫骨扬灰。休想！当年在风歇亭围攻我的，有你吗？20年了，你们净化宫还是如此令人生厌。救命！蠢货！师傅！苏宁真，你可以不管净化宫，不在乎自己的死活，但这个人，你一手将他带大，对他寄予厚望，甚至将一身修为相传。想要他活，就告诉我苏宁熙在哪儿。他
她是宁熙的女儿，是宁熙的血脉，你真的要杀她吗？你这个蠢妇！她背叛了我，和高凤旭生下的孽种，你居然让我手下留情！不过，你倒是提醒了我，今天我就先断她一臂，以报当日一箭之仇。不，宁熙没有背叛你，当时伤你的是我，不是宁熙。阿珍，我要走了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我答应了桑琪，和他一起去隐居。可你也答应过我，永远不跟我分开的。你如今为了一个刚认识的灵族，难道就要抛弃从小相依为命的亲妹妹吗？阿珍，你已经长大了，不再需要姐姐保护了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反而是你在保护姐姐了。我拼命练功，只是不想拖你的后腿，不想像小时候一样，让你因为保护我而受伤。如果我变强大，你就要离开，那我宁愿一直做个废物。姐姐，你叛出镜花宫，师父是不会放过你和桑琪的，高凤虚也会派人追杀你们。姐姐，这样做真的值得吗？阿珍，总有一天，你也会遇见那个真正走进你生命的人。我不要！苏宁熙竟敢勾结灵族，如此自荐自贬，简直丢尽了镜花宫的脸。师父，一定是那个灵族用妖法蛊惑了姐姐，才使她迷了心窍。师父千万不要怪罪姐姐。你做得很好。他们约了何时何地离开？明日寅时7刻，风歇亭。你将这瓶捕灵花汁涂抹于镜甲处，假扮成宁熙，诱杀桑琪。捕灵花的香气能够迷惑人的意识，它会使人看到自己内心最想看到的。宁熙，即便是法相修为，你来了就好了，也无法抵御它的迷惑。是我假扮成宁熙的样子，偷了他的春生剑，砍了你的手臂。困兽法阵！困兽法阵已成，莫要在这个灵族多做纠缠。宁熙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令我感到恶心。所以，之前的一切，你都是在骗我，从头到尾都是圈套。我身为镜花宫少公主，怎会看上你这卑劣灵族？我说过的每一句话，不过是为了活命。谁知你竟当真了，那便索性将计就计。诛杀苍狼族余孽！不是宁熙，师父。可她终究还是嫁给了高凤虚，生下这个孽种。没有，她没有嫁给高凤虚。
林夕死了，他在出嫁前就死了。宁夕，桑琪已经死了，你还是识相一些，乖乖嫁入明月山庄吧。他没有死，你们砍断了他的手臂，却让他逃走了，是不是？桑琪在风歇亭被我和5大长老围攻，你觉得他还能活命吗？我知道你能让死人复活，为防后患，我已将桑琪的尸体挫骨扬灰，只带回这截手臂与你作证。宁夕，只要你听话，之前的错误我都可以既往不咎。否则，你别怪师父无情。师父，姐姐只是一时想不开，我会劝她的。阿珍，是你扮成我的样子，骗了他，是不是？姐姐，我是真的为你好。够了，苏宁熙，7日之后，明月山庄的人就会来镜花宫迎亲。到时你若不上花轿，我自会有办法让你屈服。姐姐，你就要出嫁了，怎么还帮我梳头？以后，姐姐就不能陪着你了，也没有机会和你好好说说话了。你记得收敛些脾气，不要太过冲动，免得吃了亏。练功之时，切忌贪功冒进，过犹不及。若是走火入魔，再没有姐姐帮你了。之前想走，却一直舍不下你。我和桑琪说了，等找到落脚之处，若你愿意，便接你过去；若你不愿意，这镜花宫也是你的安身之处。你勤勉要强，又十分听话，资质在弟子之中最为出众。有朝一日，师父定会将公主之位传给你的。我答应过永远陪着你，如今我却要食言了。今后，你会有很多很多的弟子，敬你，爱你，你也会遇见那个与你相知相许的人。而桑琪，他却只有我一个，我不忍骗他，更不愿弃他。姐姐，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来人啊！快来人！别喊人，姐姐。3日前，我就服下芳菲钧了。我这副身体，想要求死，也是很难的。答应我最后一件事，将我和桑琪葬在一起。若有来世，我再还他一辈子。姐姐，姐姐，我错了，桑琪他没有死，他逃走了。姐姐，姐姐，你不要离开我。他的体质生机无限，想要自尽太难了，唯有芳菲钧，天下之毒之物，让他的心脏生受了3日凌迟才能死去。姐姐，姐姐，
姐姐，不要！你醒了，师父。这是哪儿？师父，姐姐呢？苏宁熙已经死了。原来那不是我，姐姐真的死了。明日拜堂，仙盟各派都会来观礼。你扮作宁熙，与高凤许成亲。可是姐姐已经死了，那又如何？要是让人知道苏宁熙勾结灵祖，永生不灭的元婴玄女居然已经死了，以后定华宫还怎么在仙盟立足？宁真，听话，事关锦华宫与明月山庄的脸面，不能让别人看出破绽。宁熙已经死了，我们还得活着。我做不到，师父，我要见姐姐。你拜完堂，我就让你见她，否则你这辈子都见不到。我竟不知他所遭受的一切。我一直以为他背叛了我，伤害了我竟然恨了他一辈子。所以，高秋明是素宁真的女儿，当年嫁给高凤许的是素宁真。师父，我的身世到底是怎么样的？我倒宁愿秋明是我的孩子，高凤许非要娶宁熙为妻，无非是看中了她的元婴玄女之体。玄女神教，乃灵力之源；玄女包公，乃生机之本。她生有千年之寿，死后生机不全。高凤许跟妙华便连她的遗体都不肯放过。高凤许将自己的血与混沌珠一同放入宁熙的体内，用她体内的生机加以温养。他想让混沌珠认他为主，但万万没想到，混沌珠并没有认他为主，而是在宁熙的体内凝出了一个胎儿，就如同怀胎一样。宁熙的肚子一日日隆起，直到10月孕期，他们剖开了宁熙的肚子。秋明出生的同时，混沌珠就消失了。高凤许与秋明验过血脉，证实两人血脉相连，所以推测是混沌珠与他的精血相融，化形成人。他欣喜若狂，对外宣称宁熙难产而死，并造了假珠，最后妙华将其藏于珠塔。
师父，那我是混沌主吗？昨日之前，我也一直是这么以为的，但直到昨日，我才发现，我们都被蒙蔽了。混沌珠并未与高凤雪的精血相融，它也不是消失，而是逃走了。那一阵刺眼的花光，并不是秋明降生的异象，而是混沌珠降世。他借着那阵光逃走了，而我们所有人都以为他化成了秋明。穆玄灵才是真正的混沌珠，他与秋明都是宁熙的身体孕育而出，所以血脉相连。秋明也说过，穆玄灵幼时脸上长着妖纹，那妖纹与混沌珠的圣纹是一模一样，所以那不是妖魂，我才是混沌珠。如此说来，一切变通了。穆玄灵没有灵窍和灵丹，所谓的妖纹，是混沌珠带来的印记，妖气也只是混沌珠的气息。这世间无人知晓混沌珠本来的气息如何，先入为主，误以为他是灵宗。这些年，我也在秋明的身上寻找过宁熙的生机，却始终没有找到。原来是我找错了人。穆玄灵才是真正的混沌珠，他吸收了宁熙的生机，也许抓住他就能复活宁熙。苍青，我知道你也想让宁熙活着，抓住他，这是唯一的希望。师父，你怎么样？师父，师父，你真的要对我动手吗？灵儿，10年前在明月山庄，我之所以会注意到你，是因为我在你的身上隐隐约约感受到了宁熙的气息。但你不像他，我在你身上看到的，反倒是我自己。若我和宁熙有一个孩子的话，应该也如你这般吧。所以，即便我明知你对我心存敌意，也从来没有真正想过要伤害你。过来。桑琪，你并非无情无义之人，否则苏宁熙不会倾心于你，牺牲穆玄灵也不可能救回苏宁熙。你当真要这么做？如果有这个希望呢？我不想，也不能放弃救活苏宁熙。这个希望在灵儿身上，在混沌珠身上。灵儿，你过来，我不会伤害你的性命。嗯？奇迹的发生，必以同等代价交换。要想让死去20年的人复活，谈何容易？
逆天而行，必遭反噬。今天，我绝不会让你伤他一分一毫。任何人休想阻我！你入魔了，那又如何？魔，怎及人心可怖？谢雪晨，如今我神窍已开，怀有玉阙灵力和暗域魔气，你以肉体凡胎，安能阻我？少说废话，一试便知。灵儿，杀了谢雪晨，杀了他！灵儿，杀了他！顾玄灵，在雍雪城，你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活。今夜，我好像看到真正的人间了。顾玄灵，等我。灵儿，南徐，快带他去安全的地方。灵儿！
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坠落凡尘的红莲，一剑划破日月。君天剑道，原来如此。血之剑刺破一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。越过的热烈，撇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炽烈，为长生不顾一切。这一场轮回下，燃尽这一雪花和蝶。桑启，你可知君天从何而来？君天是鸿蒙初分时留下的一道杀气，一道开天辟地、碎裂乾坤的毁灭之气。若非生死一线，我已悟不透君天至高剑道。你只看到了它带来的毁灭，却看不到这一剑之后的生机。血之剑刺破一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。最强的剑气，不是无情，而是有情。之间找寻你的脸，若心中的泪无人发现，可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，痴情人眸必问，长路多远？为爱身披风雪。